我是关老师啊。那么老师今天呢，给大家把锦里边的表演动作给大家分解一下，这样呢，大家有个清楚的概念。等大家学会了以后啊，一定要记得跟着音乐自己多练习哦。好，那么现在我们开始吧。那么锦的第一句呢是朝起早，夜眠迟，老易至，惜此时。那么这一句应该怎么表演呢？好，朝起早，我们下蹲一下，然后呢，手伸懒腰出去，然后夜眠迟，晚上睡觉了，对不对？枕个枕头，然后老易至，老了是怎么表演呢？一只手放在前面表示哎呀我们在咳嗽，然后另外一只手呢放在后面，在捶后背背也驼了，腰也直不起来了。老易至惜此时呢，你看惜此时，一只手划出去，表明时间呢非常快速的流逝惜此时。那么此时呢，就是此时此刻呀，要在心里知道珍惜时间。好，我们再来一遍朝起早，夜眠迟，老易至，惜此时好了。那么接下来呢是承必冠，兼漱口，便尿回，折颈手。那这个怎么表演呢？很简单，你看承必冠早上刷牙，那我们就简单一点，一只手呢背在后面，另外一只手呢刷2次，上下2次就可以了。承必冠，好，然后呢兼漱口，假想呢我们手上有一个杯子，兼漱口然后便尿回，呢我们下蹲一下，假想的这是这个马桶的盖子，把它盖上折颈手，这样我们再洗手。好，那就是再来一遍承必冠，兼漱口，便尿回，折颈手。好了，会了吧？好，那么接下来呢是冠必正，纽必结，袜与履，俱紧切那么这句我们应该怎么表演呢？冠必正，大家看戴帽子，对不对？冠必正，纽必结把这2个手呀弄成2个像手环一样，对不对？像纽扣一样，把它扣起来。纽必结，这样扣一下，再这样扣一下然后袜与履呢，大家就假想袜子、鞋子都在这个脚上，然后呢又是这个脚，对不对？我们要一只脚一只脚的穿。那么袜与履那么俱紧切呢，就假想有这个鞋带，对不对？有这个鞋带，带的是什么样子呢？先把它这样绕一下，打个结，对不对？然后呢系紧了先绕一下，然后系紧了，俱紧切。好，我们再来一遍冠必正，纽必结，袜与履，俱紧切好，很简单那么再下面一句是置冠服，有定位，勿乱顿，致污秽那这个怎么表演呢？置冠服大家想象一下，置冠服，想象一下我们的这个衣橱里边呀，有一格一格的柜子大家把衣服叠好了之后呢，放上去整整齐齐的，所以呢置冠服然后有定位，摆好了之后呢，是不是看起来很舒服有定位，一目了然，很清楚，很整齐，很漂亮置冠服，有定位然后勿乱顿怎么样呢？勿乱顿你看这个手呢移到下面来，这个手呢从上面滑出去，就好比漫不经心的乱扔一气一样。勿乱顿，然后致污秽这在代表一个乱糟糟的意思这些脏东西被我们到处乱扔显得又乱又脏的好，我们再来一遍。那么冠必正，纽必结，袜与履，俱紧切，置冠服，有定位，勿乱顿，致污秽。好，我们最后一句再来一遍。置冠服，有定位，这个手滑出去，然后这个手收回来，勿乱顿，这个手滑下去
只污秽。好，那么再下面一句是什么呢？再下面一句是衣贵洁，不贵华，上循分，下称家。那么这一句呢，又应该怎么表演呢？衣贵洁衣贵洁，想象一下我们这个手从衣服上，把这衣服穿好了，穿得整整齐齐的，对不对？感觉很好，很干净的衣服衣贵洁，不贵华呢？不先不，这样先表示不要的意思先这样手挥一下，不好，不贵华，然后贵华就是它不要那么华丽，所以呢这是不，而这呢是太过于花哨华丽的意思。好，你看衣贵洁，不贵华，好吗？再来一遍衣贵洁，不贵华。然后下面两句呢是上循分，下称家不贵华了之后，这个手顺势滑上去，上循分这个手呢就随意的放在下面上循分，那么表示呢在上要遵循我们的地位身份，下称家轻轻的蹲下，那么这个手和这个手呢合起来头呢可以往这边偏一点，往上看上循分，在上遵循我们的地位身份，那么在下呢和我们的家庭地位呢相符合好，再来一遍，衣贵洁，不贵华，上循分，下称家好，那我们再接下来呢是对饮食勿拣择，时适可，勿过则那么这一句呢我们应该这样来对饮食，你看这个手放在下面，好像托着一个碗，这个手呢就好像一个勺子一样在吃饭，对饮食。好，勿拣择，勿呢大家记住仍然是不的意思，勿一个手这样不，对不对？这样滑出去对饮食勿，然后拣择什么样呢？拣择挑挑拣拣，对不对？对饮食勿拣择就是挑三拣四，吃这个不吃那个的意思来，对饮食勿拣择就吃饭的时候呢，不要挑挑拣拣不要挑三拣四然后呢，这个时适可，勿过则，时适可时适可，两手轻轻的从肚子上过一下，表明我吃了大概6、7成饱，很舒服。那么勿过则呢，就是不要这个一下子吃的太多了，吃的太撑。勿过则这个手呢从上面画出来，肚子吃的饱饱圆圆的，吃成个大胖子了，对不对？好，那样呢不健康。好，我们再来一遍对饮食勿拣择，时适可，勿过则好，那么再下面一句呢是年方少，勿饮酒，饮酒醉，醉为丑。年方少，我们这样来你看年方少这个手呢叉腰，这个手呢假想我们现在这个血气方刚，正当年少，我们要背上我们的包包，正要去读书去学习，对不对很有朝气。那么正当年少的时候不要怎么样呢不要饮酒，那么勿饮酒，勿呢又是不的意思，手呢轻轻在这里划一下把这个肩膀上的这个手拿下来，勿饮酒你看年方少，勿饮酒就是不要喝酒。那么然后饮酒醉呢，这个酒杯呢仍然拿在这里，饮酒醉就是这个头晃一整圈喝醉了，醉为丑喝醉了，最后呢人都倒在床上不省人事了，是不是很丑对不对？好，我们再来一遍年方少，勿饮酒，饮酒醉，醉为丑好，